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291面，291面，倒数第三行。辗转鸿鹄，第四段啊，辗转鸿鹄，即行劫中一切菩萨皆来集会。我们看注解啊，行劫，现在的注解。名为行劫，一个大劫有四个中劫，这四个中劫是沉住坏空啊。那我们现在是住啊，现在是住，住劫之后这就坏了啊，坏了那就是大灾难，不是地球的灾难，是整个银河系的灾难啊！这个是我们遇不到的啊，是在此大劫当中有千佛出世，故名行劫啊。一个大劫当中啊，有一千尊佛出世，是很不容易的，啊，很难得了遇到的，啊，我们遇到了，啊，释迦牟尼佛是行劫里面第四尊佛，下面一尊佛是弥勒佛，弥勒佛以后。这个世间佛出现在这个世间越来越密集了，啊，时间不会有这么长，啊，我们从这个地方去想，那个时候人民非常幸福，啊，遇到佛法，这个缘无比殊胜呐，这么多佛出世在世间，《悲华经》第五卷说，此佛世界当名娑婆，是有大劫的，名曰行善，是大劫中有千世尊成就大悲，出现于世。这世尊在《悲华经》上说，啊，这个世界，我们现在住的这个世界，应该叫娑婆世界。娑婆是梵语，啊，意思是堪忍。就这个世界不是很好，但是居住在这个地方人都能够忍受。啊，那么这个时候有大劫。劫是时间最大的单位，啊，称之为劫，啊，这个劫是大劫，一个大劫就是世界一次沉住坏空，这一个大劫。这个大劫的名字叫行善，因为很多行人善人出现在世间，啊，譬如在这些大劫当中，有一千尊佛出现的世间，世尊就是佛，以佛的身份，
应以佛身而得度者，即现佛身而为说法。啊，这个世间善人多，我们现在有没有看出来？你细心去观察，有，就在眼前。啊，凡是见到佛的形象，听到佛菩萨的名号，这都是有缘众生。这些人将来在什么地方成就呢？决定是在西方极乐世界。啊，谁来教他？谁来劝他呢？就是这些千佛，他们来讲经说法，他们来劝导大家。啊，所以这个大劫当中，娑婆世界往生极乐世界的众生呢，不计其数啊，太多太多了。啊，这些菩萨在这里事先成佛，成就大悲，出现于世。据佛祖同记，这里头也有一段记载，此界中第一佛名居留孙佛。啊，这贤劫第一尊。啊，第二呢是居那含摩尼佛，第三尊是迦叶佛，第四尊是现在的释迦牟尼佛，此后有弥勒等996佛相继住持。今此会中，啊，像现在释迦牟尼佛讲这部《无量寿经》，介绍西方极乐世界，啊，这多次宣讲。啊，现在在这一会里头，弥勒与其他贤劫中成佛之995大士，啊，将来在贤劫成佛的这一些菩萨们，都来在这一会，都来听经。啊，所以这个法会后半部，弥勒菩萨当机，啊，这里表什么法呢？我们一定要晓得，表净土法门。弥勒菩萨以后，996尊佛都会弘扬这个法门。啊，没有一个不是劝人到极乐世界去。啊，为什么？这是众生，啊，这是祝福度众生成佛道的本怀。诸佛菩萨心里头没有第二个念头，就是希望众生返本还原，回归自信，这就是妙觉如来。啊，希望这些迷失自信的人越早越好，回头是岸的。啊，极乐世界念佛成佛，在一切法门当中，无量法门当中第一殊胜。为什么？
佛把这个道理讲得很清楚很明白，因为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啊，经上讲得很清楚啊。世心是佛，佛是什么？佛就是你的真心呐，你的真心就是佛啊。本经上讲的三个真实，真实之际，啊，真实之际是什么呢？就是你的真心，就是你的本心。啊，所以佛说你本来是佛，这个话一点都不假了。佛是真心，真实之际就是真心。啊，现在呢，是心作佛。我现在心里就想成佛，你看你本来是佛，现在心里想成佛，这个是念力啊，近代科学发现的念力啊。佛在教学当中常常说的，一切法从心想生，一切法是变法界虚空界，无量刹土里面的一真庄严，全是从心想生的。啊，现在我想成佛，哪有不成佛的道理？啊，但是成佛呢，一定要断烦恼。啊，你今天你本来是佛，为什么变成众生？因为你染上了妄想、分别、执着，所以变成众生。啊，这华严经上说的，一般大乘经上说呢，无明烦恼、尘沙烦恼、见思烦恼，啊，你染着这三大类的烦恼，你回不去了，啊，堕落在六道高轮回。无明烦恼就是华严经上讲的妄想，尘沙烦恼是华严经上讲的分别，见思烦恼是华严经上讲的执着。啊，华严经上讲的这个名词虽然意思很深，我们听起来很顺啊，好像知道啊，妄想分别之处就是大乘经上佛常说的三大类烦恼啊，每一类的烦恼都是无量无边的，通通断尽了，全都放下了，你就成佛了啊，你的真心就显出来了啊。我们现在真心上这些障碍，就这些东西障碍除掉了，真心就显现啊，这是成佛的原理呀。啊，可是这些烦恼无世界以来我们就染着了，
严重的染著，现在要叫放下难了啊，太难太难了。啊，佛有方法，这方法是无量法门。啊，法是方法，门是门道，哎，门道方法无量无边，都是帮助你放下的。可是对于我们根性，我们的习性来说呢，真有一定的难度。啊，我们总是离不开执着。知道现在这个，知道这个东西是假的，是虚妄的，对我们是决定有害的。可是，我们依然放不下。那么在所有法门里面，通通是要断烦恼才能证菩提，难啊，叫难行道啊。念佛法门不要断烦恼就能证菩提，这叫易行道。啊，这个法门叫你执着，叫你分别。啊，叫你抓住这个妄想。这妄想是什么？阿弥陀佛就是妄想。你抓住这个妄想，把别的妄想放掉。啊，你分别阿弥陀佛，你执着阿弥陀佛，其他东西都放下，你就对了，你就成功了。这个方法好啊，跟我们的习性相应啊，我们听得很欢喜啊。啊，牢牢地抓住它，执持名号，你看看，执就是执着啊，啊，持就是保持它，执持名号。啊，这是从前我们年轻修佛的时候，李老师教给我们。换心的啊，我们现在的心就是妄想分别之处，把它换成阿弥陀佛啊。怎么换呢？我们妄想别打别的妄想，不要分别其他的，别执着其他的啊，专门对准了阿弥陀佛啊，我就分别阿弥陀佛，我就执着阿弥陀佛，我就跟定了阿弥陀佛就行了。啊，心里头除了阿弥陀佛之外什么也没有。啊，不知道阿弥陀佛就是自信的，就是真心的名号啊。啊，真的找对人了。啊，名号功德不可思议。这一部《无量寿经》，从头到尾都是讲名号功德。啊，你真的参透了，都搞明白了，你会死心塌地，支持名号。啊，烦恼再多，不放在心上。别去理他，没事。罪业再重也别管他，烦恼不消自然没有了，罪业再重也自然不见了，真妙啊！所以一切诸佛都赞叹，这不是没有道理。啊，阿弥陀佛第一个提出这种方法，十方诸佛都鼓掌啊，都称赞了 啊太妙了。
所以这一句南无阿弥陀佛称为妙音呢。妙在哪里？烦恼不断自消了，业障不断自然化解了，这叫真妙啊。那么释迦牟尼佛为我们介绍极乐世界，介绍阿弥陀佛，劝大家念佛往生，弥勒在现场，除了弥勒菩萨在现场，还有995尊法身大士，他们就是衔接未来的祝福，也都在场。这不就是告诉我们，衔接千佛，没有一尊佛不弘扬这个法门。衔接千佛，没有一尊佛不学习这个法门。怎么成佛的？念佛成佛的。释迦牟尼佛就是啊。净业三福，末后一条，发菩提心，一向转念。啊的身心因果一向转念，啊，这个因果不是别的因果，念佛是因，成佛是果，啊，这个因果许许多多菩萨不知道。表法的深意，表法的密意，我们一定要能体会到。啊，那么这些菩萨借来机会听佛说法，故知衔接中未来一切诸佛，借彼同宣此经，这底下另说也有一个说法，说衔接一共有1005尊佛，弥勒以下有1001个人未成佛，啊，非所常见的，故不详录。啊，这有的经上有这个说法，啊，我们知道就好了。以上第一品，啊，这个末后这一段是总结，以信、闻、识、主、处、众六种成就，为本经真信。经中大比丘，啊，大比丘中12000人，超越于经，同于法华。啊，佛所说的一切经，听众之多，这一会最殊胜。啊。跟法华相同，又普贤最为上首，同于华严，华严经
普贤菩萨是第一个上手。本经菩萨中第一位也是普贤菩萨，一表本经呢同语，上至语言教二经。啊，这个表法是代表无量寿经跟法华跟华严同一个原教。啊，修学这个法门，你的成就是圆满的成就。啊，圆满成就叫一佛成。这不是大乘，这是一乘。一乘就是成佛。下面我们再学习本经的第二品，德尊普贤。第二品是上品慎重的补充，所以它还是续品，还是属于第一品的正信序。本品之首，与菩萨众中念出上首之贤护等十六真思，屏幕佛标于之三众，即诸天大众，以补足上品中六成就中之众成就。啊，前面是出家中，大乘小乘，这个补充的是在家中，这个意思很深，说明是什么？说明这个经，这个法门是以度在家中为主。啊，在前面我们看到出家的菩萨，只列了三个人的，普贤、文殊、弥勒。而在家菩萨中呢，贤护等十六个，十六是密宗的表法，代表大圆满。啊，贤护等十六正士，他们全是等觉菩萨，地位跟文殊、普贤、弥勒是平等的，不是普通的菩萨。啊，在家的等觉菩萨，这个表法的意味深呐！念佛求生净土的人，在家的人多，啊，在家的人成就不亚于出家人呐，是平等的，没有差别的。不晓得这个道理，所以出家人往往很容易生傲慢心，不知道谦虚。啊，佛陀在世，当时示现的就是两尊佛，释迦牟尼代表出家佛，维摩居士代表在家佛，地位平等，没有高下。释迦派遣舍利弗目犍连到维摩居士那里去听他讲经说法，
舍利弗目犍连见到居士的礼节跟见佛一样，顶礼三拜，又绕三匝。同样的理解，我们要看清楚啊！舍利弗摩诘是出家人呐，四国阿罗汉呐，见到居士为什么这么恭敬？居士是佛，居士在讲堂里面是主讲，代佛说法，出家菩萨代佛说法，在家菩萨也代佛说法，对于说法的人恭敬是平等，不能有分别。佛法是师道，师道里面老师第一道，在居士这个道场，维摩是老师，出家的阿罗汉、辟支佛、菩萨见到他都要像对释迦牟尼佛一样啊。印光大师常讲啊，一份诚信得一份利益，十分诚信得十分利益。如果觉得我是出家人，你是在家居士，见到我应该要磕头顶礼，他是磕头顶礼，他修福，我们怎么？我们折福，我们的道德，我们的修持都不如人家。他是恭敬心，我们是傲慢心。他成就了，到极乐世界做佛去了，我们也成就了，到地狱去受罪去了，去下罪业去了，各有各的成就。佛没有欺骗我们，佛说的清清楚楚，理事都讲得清楚，而且都演出来给我们看。我们自己误会了，想错了，做错了，最后还埋怨佛菩萨没有讲清楚，你说你罪过大不大？所以真正成就，华严会上，善财童子给我们做榜样。绝不可以轻视任何一个众生，怎么看待他呢？通通是诸佛菩萨，通通是我的善知识，都是我的老师。他们的种种表现全都在表法。问题是我们会不会看，有没有看懂。真看懂了就开悟了，看不懂就迷惑了。关键全在自己会不会呀？为什么有的人会，有的人不会？真诚恭敬心的人会。
功高傲慢的人不会。道理在此地。而功高傲慢的习气人人都有。儒家是世间法，不谈出世间，所以得傲慢。他们的教诲，傲不可长，在《礼记》里，曲离头一篇就说到：“不要再增长。”佛家是因为要出世，要叫你明心见性，你要想做佛做菩萨，那有傲慢绝对做不到。不但做佛菩萨做不到啊，连阿罗汉都做不到。阿罗汉傲慢确实断了，没有了，但是他有傲慢的习气，他真没有傲慢。习气还常常现行。要到辟支佛，见思烦恼的习气断了，所以菩萨在辟支佛之上，决定没有傲慢的习气。如果他是个菩萨，是个大德，他还带着傲慢的习气，孔子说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论语上给我们说得很清楚，如有周公之才之美，周公是圣人，中国人家的神仙呢，大圣大贤呢，一个人像周公一样，有他的才华，有周公那么样的能干，但是怎么样呢？他骄傲，失骄且吝，他又吝啬，他骄傲。孔子说：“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其愚则不足观矣。”学佛的人，佛门大德。他对人还有骄慢，那下一句不就是夫子所说的“其愚则不足观也”？不是真的。所以傲慢对一个人产生的障碍有多大？无法称量啊！这个毛病要不改，菩提路上就行不通。这个障碍不是从外来的，是你自己内心发出来的，自己跟自己做障碍，五毒啊，贪嗔痴慢疑。最后一个怀疑也很麻烦。现在的人多疑，善根福德不如古人，古人不知道他心，他不怀疑。所以容易成就，特别是念佛。
啊，真的往生了。如果有疑，就不能往生了，他障碍的往生。啊，净宗要真正能不疑，谈何容易？啊，一切诸佛都说这个法门难行之法，哎，难行，他一行，真相信了，换一句话说，没有一个不成就，而且成就的殊胜，让菩萨都感到惊讶。造作无逆失恶的众生啊，怎么能到极乐世界？十报庄严土上上品往生，真有啊！这真叫人难以相信。所以佛说这段事情，为佛与佛方能究竟啊，彻底明了，等觉一下都不行。这佛境界不是菩萨境界，啊，能遇到就是过去生中你曾经供养无量诸佛，你今天有这个福报，你遇到了啊，遇到了就相信，遇到了就发愿，这人肯定成功，这一生超越六道，超越十八界。下面念老告诉我们，有因着也，本品名得尊普贤呐，盖表于慧之无量无边诸大菩萨，行供尊修普贤之德。啊，于慧的大众，换一句话说，个个都是修十大愿望。啊，没有一个不是修礼敬诸佛称赞如来光修供养忏悔业障，个个都是这样的 啊那个礼敬还得了吗？礼敬的对象是谁呀？是一切众生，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一切众生既有佛性，当来必定作佛。不敢轻慢一个众生，这礼敬诸佛，所以他的成就不可思议。啊，我们自以为比别人高，错了。大乘经里面讲的太多，讲的彻底，说明事实真相是平等的。为什么？同一个自信。诸法平等，无有高下。啊，有高下这个念头就错了，这是烦恼习气，这不是心得，心得是清净平等。啊，普贤之德实有无量，而且
心中之心，药中之药，则为十大愿望道归极乐，是为本品之纲啊！啊，心中之心，药中之药，就是十大愿望。啊，十大愿望就是普贤行。西方极乐世界没有一个不是修普贤行的。啊，但是普贤行的基础是三福、六合、三学、六度，这是普贤十大愿的基础啊！没有前面基础，普贤十愿做不到。啊，那么现在前面这个基础，我们也做不到。啊，头一个净业三福没做到。净业三福第一条，实际上是落实儒释道的三个根。啊，孝亲尊师，落实在《弟子规》，能不学吗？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怎么做法？弟子规做到了，你就做到了。啊，慈心不杀，落实在太上感应篇上。有这个基础，十善业道你才能修啊！没有这两个基础，下面十善业道有名无实啊！啊，修十善业，再以这个为基础，才能够受持三规，居住中间。啊，有三规居住中间，才能够修六合。三学六度，啊，最后圆满到普贤十愿，它是有层次的。啊，我们今天前面不要了，就想学大乘，好高骛远呐，一辈子不能成就。啊，我们把根本疏忽掉了。啊，我们再看下面经文：在家菩萨。底下有个小括弧，他方影响中，这里面在家菩萨多半都是他方世界来的。啊，我们看注解啊，正是，这名我们就省略掉了。就不念他了。十六正士，正士者，度世经略，开始
开始开悟。啊，四，在中国古时候是读书人，啊，是个有智慧的人，他开悟了，叫开四。大四，啊，都是对菩萨的尊称。圣四，这是圣人，不是普通人。啊，历史密宗里头读成金刚历史啊，正史，这些称呼皆菩萨之一称。啊，在梵语都称作菩萨、摩诃萨啊，像大士、圣士、力士，肯定是摩诃萨啊，法身大士啊。又真解云：正为正道，士为士夫，叫士大夫，在家之称呐、啊。此等大士，外现凡夫这个形状，内深达正道。他们有修有证呐、啊，啊，真的是断烦恼证菩提。啊，居家世现的在家身份，啊，我们称为居士，啊，居家名为正士。又会书曰：十六正士者，文殊师利严净经也。菩萨八万四千，即十六正士，证明正士之名呢？云在家菩萨啊，这在家菩萨的称呼。正为正道。是为居士啊，此等大士虽宝光合成，宝是保守，保守他的道德智慧，与大家呢和睦相处啊，这个臣是一般凡人，杂居在一起，没有人知道他啊，一般人也认为他是凡夫俗子，其实他是菩萨。久处于邪道啊！啊，什么是邪道？与自性不相应的，全叫邪道。啊，以十善来说，不杀生，不偷盗，不邪淫。啊，不妄语，不两舌，不恶口，不绮语，不贪，不嗔，不痴，这是与自性相应的，这就是正法正道。啊，反面杀盗淫妄，那就是邪道。
啊，那么这些在家的居士，恒久他们已经转恶为善了，转邪为正了，转凡为圣，这在家的大德了，大菩萨了，不是普通人呐，这圣大于正法了。啊，故称他叫准师。啊，准上可知啊，准师者即在家菩萨。有十六者呢，密宗以十六数表圆满无尽，出生意云，却有河沙、尘海数量。啊，他们。数量太大了，啊，是这一类的正士，像恒河沙那么多，啊，大海已经很多了，啊，这四个字都是形容的。河沙尘海数量无尽，无量无尽，无有边际，举十六位以尘沙之数不出于此，因为十六是代表无尽的，啊，代表圆满无尽，啊，在家菩萨之多，在家佛之多，我们不认识。啊，甚至他所实现的，不认识字。啊，居住在农村，看他什么作为也没有。你接近他，你感觉他慈悲，啊，他爱人，真正能够爱人，以平等心、真诚心待人接物。你问的佛法什么也不懂，可能他就知道念这句阿弥陀佛，心地无比的善良清净。一般人瞧不起他了，他将来往生，凡生同居土上上品，那不是菩萨是什么？我们一般人通宗通教，天天讲经说法教学，不如他了。他是干真的，我们是干假的。啊，如果我们落在名闻利养里面，那前途不堪设想啊！那来生是走的三恶道啊！我们了解这些道理，那感情慢吗？敢不尊重众生吗？决定不可以。啊，像佛菩萨在那里，到处都是啊，时时刻刻你都见到啊，粗心大意，没看出来。
下面这是一位一位介绍，十六位。第一位贤护，贤护等十六正士，常见经论。经论上常常看见他，甚思为梵天经，即思义经啊，列十六名，列的有菩萨的名号，知多论呢标十六，但仅列六名。素上表有十六正士，实际上只列了六个人。论语善书等十六菩萨是居家菩萨，这制度论上讲的这个善书就是贤护。下列五名这个不需要再引的。四业经云，若众生闻名者，必尽得三菩提，故云善书。这里显出名号功德不可思议。佛菩萨名号全是表法，全都是教学，这个要懂啊。要知道佛菩萨没有名号，老子都懂得这个道理，名可名非常名啊，道可道非常道啊。佛菩萨哪来的名号啊？所以名号是表法的。凡是佛的名号都表性的，自性里头本有的。菩萨名号啊，总的来说都表修的。修因正果。所以 名号功德不可思议了。贤护善守，贤善守护，是不是一个意思？守护的是什么呢？守护的是贤善。中国古圣先贤教人，人心本善呐，人之初性本善呐。这个善不是讲善恶的善，这个善具体的来说，就是圣人贤人在人中之善圣贤。佛告诉我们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老祖宗告诉我们一切人本来是圣人，本来是贤人，没有一个是例外的，人人是圣贤。诸佛菩萨大圣大贤都是自信信德的流露，离开自信无有一法可得了。我们这些善德
能不能把它守住呢？啊，守护啊，不要失掉啊。啊，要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把它做出来，落实在工作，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。啊，中国老祖宗所教的，我们把它总归拿起来，不外52个字，不多。啊，这12个字，孝悌忠信，孝，本然，从本性本善里头流出来的，是心的，悌是心的，悌什么？尊重长辈，啊，敬长啊，啊，忠是不偏不斜，啊，信，现在人信心没有了。信德非常重要，在五常里面，信德是最低的底线。信德要是没有了，本性本善就消失掉了。啊，中国老祖宗传下来的五伦是讲关系，这是自信的关系。啊，五伦不是哪个发明的，不是某人的学术，不是哪个人的主张，天然的。啊，父子有情，夫妇有别，君臣有义，长幼有序，朋友有信。啊，五常，五常是信德，常是永恒不变的。啊，仁义礼智信，就是佛家讲的五戒。人不杀生啊，义不偷盗，礼不邪淫啊，智不妄语。啊，这个信是不妄语，智是不饮酒啊。跟佛家讲的五戒相应，是信德啊，自性里的本有的。啊，智就是不迷惑，不愚痴，不怀疑，都是属于智。啊，八德。孝悌忠信
礼义廉耻，古说的。啊，现代人讲的忠孝仁爱信义和平，这些都是自信的心得。应该要善守啊，都能够落实，都能做到，这是菩萨，这就是慈悲，这就是待众生苦，做出好榜样来给众生看。是教化众生的身教，为众生做好榜样啊！贤首过是还原观的四德的第二，威仪有责，就是把道德做出来，教人的身教啊，不是言教。那个功德大了，还原观上讲的四德全是心德，最高的标准啊！第一句是随缘妙用，第二是威仪有责，第三如何制止啊，最后一句待众生苦。这在家菩萨啊，出家菩萨比在家菩萨更令人尊敬的，因为什么？他把家业放弃了，全心全力从事于教学工作啊，在家还有家累，家没放下。啊，出家值得人尊敬，就是他把家放弃了，全心全力做这个工作。啊，不是附带的，他主要做这个工作。啊，释迦牟尼佛给我们做出最好的榜样，一生教学。啊，说到做到。啊，做不到的决定不说。真正觉悟的人，啊，自己没做到，说出去别人不相信啊。信心升不起来呀。啊，你做到了，人家相信。所以众生闻名，毕竟得三菩提。啊，闻名是名里头有真实意义。他也学会了，也学会善守，把自己的心得啊坚持，这就是持戒。
啊，持戒、修定、开慧，啊，他真能得到。又大方等大机贤护经，这里头说王室大臣，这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候啊，王舍城里头有优婆塞啊，在家学佛的居士，名曰贤护啊，为众上首啊。释迦牟尼佛讲经说法，他也常常在做居士众里面的上首。又大宝积经贤护长者会，佛说贤护长者众乐事，其授予快乐果报，虽服韬利地势天王，又不能及匡扶人间。这个事情佛要不说，别人看不出来。啊，他个人修持的享受他自己知道。这种受用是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。真是受用啊！早年方东梅先生把佛法介绍给我，他就说：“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你要不认真的学，这最高的享受，你享受不到。”啊，那我们享受学真学佛了，而且出家了，真走释迦牟尼佛这条路子。啊，我们遇到是什么呢？啊，遇到很多人毁谤，很多人批评。啊，批评全是负面的。啊，说我们消极，说我们迷信。啊，好好一个年轻人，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啊，可是我们自己快乐，真的快乐，这个快乐是他们想。无法想象的啊！我们没有被这些人动摇啊，还是我行我素啊，我们对他们恭敬啊，我们没有恶意相对。20年之后，30年之后，大家年岁老了，退休了啊，他们年老了退休了，做和尚没有退休的。世间人常讲啊，人老了就不值钱了，可是和尚是越老越值钱啊。现在遇到的时候，哎呀，你走对了，我走对了，当时你为什么不跟我走啊？现在后悔来不及了啊！我学佛出家走这个路子，赞叹的人只有一个，方东梅先生。我出了家去见他，啊，
你真干了。我说是，老师说最高的享受，人生最高的享受，我怎么不肯干呢？你做对了，做对了。只有他老人家一个。啊，为什么？对佛法不认识，对佛法误会了，错解了，这是很大的障碍。我们有责任把佛教的本来面目展示给大家看。啊，佛教是教育，佛教真的不是宗教。因为宗教里头头一个条件要有一个创造世界的神造物主，佛教里没有。啊，佛教里头承认宇宙之间有天神，有鬼神，有众神，但是神在佛法里头是众神。啊，是一类的众生，跟我们是平等的。啊，没有什么高下。啊，佛教我们要尊敬，那当然了。既然他是众生，他有佛性，他本来也是佛。啊，现在他也迷惑当众生了。啊，我们同样的迷惑，但是我们做了不同类的众生。啊，可是要是究其根本呢，那都是佛，本来都是佛。啊，所以我们对他要尊敬，要礼敬。啊，他做了些好事我们要赞叹。啊，他做的不好的事情我们不要放在心上。这是教导我们的，像处世之道啊。啊，我们真的明白了，这全是心的。啊，我们不是迷信，不是盲目跟着别人走，不是的。佛教我们开智慧，佛教我们认识宇宙之间万事万法的真相、实相啊，这真快乐，真的是法喜充满了。啊，所以这些在家居士所受的快乐果报，虽然是逃离天主，啊，第十天王，第十天王就是逃离天主，因为逃离天有33天，啊，真正修行人，他的快乐超过逃离天主啊。人间不真修七入境界，他想象不到。又名义即曰跋陀婆罗，这是梵语，梵为贤护，自护贤德，佛护众生故。你这名词里头啊，头一个护自己，然后护众生呢，开导众生，啊，帮助众生呢，守护自己的德行。
或曰贤首，以位居等觉，为众贤之首故。啊，这贤首的意思啊，等觉菩萨了。可见贤护正事啊，乃世生于王舍城。等觉菩萨来实现的，帮助释迦牟尼佛教化众生，在释迦牟尼会上做影响中，是吧？未登等觉之在家菩萨。若按精进别义，啊，精进是无量寿经。啊，要以无量寿经的比喻，居波州三昧行。波州三昧是专修念佛法门，往生极乐世界的。此八头河，即贤护菩萨，是念佛三昧的发起人，亲见弥陀。今故来此盛会，助贤念佛三昧无上法门。啊，他是一个专修专弘净土的大德。啊，修念佛三昧的第一个带头人。居士重重，所以他是排在第一了。啊，遇到释迦牟尼佛讲这部经，劝大家念佛求生净土。啊，他可以在会中现身说法。啊，他是第一个带头的人。啊，凡是会上列名的跟净土念佛法门决定有密切关系。啊，第二位善思维菩萨，唐一位善思维义菩萨，魏一位善思义菩萨，啊，这是五种本字里面的翻译的不同。按四同之经现身品里面所说的善思维等真思，是他方世界来此示现之在家菩萨。啊，这个菩萨不是娑婆世界的，别的世界。今年你看，东方去此佛刹十千俱至，有一世界名报名，佛名世子名身如来，有一菩萨名善思义。就是善思维，应托来到此土，化身阿舍世王宫内。啊，这是他方世界，到这个世界来托身。这个里面的意思，表明佛经上常讲，一佛出世啊。千佛拥护，啊，看到释迦牟尼佛在娑婆世界教化众生，劝大家求生净土，
诸佛菩萨看到生大欢喜心啊，这个世界众生与他们有缘啊，所以他们自自然然就到这个地方来化现。佛一应身，释迦牟尼佛来投胎啊，出生这个世界了，他们也来，也到这个世界来，跟释迦牟尼佛在一个地区投生。所以化身在阿舍世王宫内。南方去此500亿世界，有一个世界，佛名宝积善现如来，有一菩萨名极净转，即是慧辩财菩萨。我们这里排名第三位。于此设为城内，生大居士。四世之家，四世子是这位居士的德号，出生在他家里，西方去此过88000佛刹，药因如来说。有一菩萨了，名无盼愿，就是观无住菩萨。观无住就是无盼愿。于此波罗奈城，波罗奈国也是个大城，化身大居士善鬼家，在善鬼大居士家出生的，北方去此64000亿佛土，住菩提分转如来所，有一菩萨了。名开复神德，即神通化，生此毗耶利城大将士之家。下面说，此四童子与无量大德共来梭罗双树所。恭敬供养，这是对释迦牟尼佛恭敬供养，来听闻说法。这说他方世界来的，都在这个世界脱身的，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这个世界看到现在人口膨胀啊，世界上这么多人从哪来的？每一个人都有前身，都有后世，这一次到世间从哪里来，将来离开这个世间到哪里去，这是说明这个事实，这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
啊，在现前这个世界还能够接受善心、善念、善行，非常不容易。决定不是普通人。为什么？普通人一定是同流合污了。啊，你能够像贤惠就善守啊，你跟他们不一样啊。啊，我们定慧道理功夫还不够，不知道自己过去虚命啊，但是可以肯定啊，从这个经论里面我们学习这么东西，可以肯定我们过去在佛法里头种过善根，而且是深厚的善根啊，不是深厚的善根决定抵不过现前的这种诱惑的境界啊，你还能够有这个有明眼呢。啊，能看得出是非邪正，有能力辨别啊，弃恶扬善转邪为正，这不是普通人。所以你遇到佛法，遇到佛法真的是无量无边的福报啊。在这个环境当中我们能守得住，这一生就是我们圆满成就的一生。往生到极乐世界就是圆满成就啊，决定成佛这些菩萨做这样的事情给我们很大的启示啊，是有来历的。回过头来看看我们自己啊，看看别人，想想自己我们的信心就升起来了。现在伦理道德是非善恶的标准全都混淆不清了啊，我们还能够分辨出来哪是正哪是邪哪是善哪是恶，这就不是个简单事情。在过去的社会啊，80年前社会上有人讲解伦理道德，有讲的，
还有听的。真正去做的人很少，但是有讲有听的。现在这个世界，讲的人没有了，听的人也没有了。现场讲经听众越来越少。为什么没有人讲经？那没人听嘛。所以讲经这个道衰了，有原因的，不是没原因。如果讲经听众很多，当然讲得很起劲啊，讲得没人听。香港这个地区就是这样的。我是1977年第一次到香港来讲经，讲经的场所就是常怀法师的中华佛教图书馆，在界限街。图书馆不大。大概只有我们这个摄影棚两个大，再加一倍。就这么个小道场。我第一天来，我们见面，我没见面之前都以为常怀法师是老法师，结果见面之后才知道他比我小。告诉我，也是警告我。香港这个讲经的状况，香港人听经只听头尾，第一天开讲大家来捧场，到最后一天圆满来了，当中不听。所以他要告诉给我说，多少有名的法师都是这样。他说你没有名呢，大家不知道啊。你心里要有数啊，可能头一天有人，第二天就没人来了。我跟他讲不要紧，只要有桌椅板凳，我一样讲。我说那这样行。我不在乎有没有听众。没有听众我也会讲下去。一个人也行，两个人也行，没人也行。为什么呢？我要练习讲经嘛。我讲经不是讲给别人听的。我是上讲台练习的。这有讲台有桌椅板凳就行了。他没想到我给他说这些话，我给他说真的不是假的。他没想到了，我的法缘真的很殊胜。听众天天都满座，他那里坐满了也不过100多人，就挤满了。没有一天是空场的。所以感到非常惊讶，也告诉我，法师你的法缘的确很殊胜，很难得。他们老住在香港看过我，那一次来讲4个月，在他那里讲2个月，后面2个月是在香港。南唐道寿野老和尚的道场叫光明讲堂，地方比他那里大一点，但是讲堂差不多大，他里面有宿舍，这个厨房
疗方多一点。所以我们抱着做学生的心态，不是摆大法师的这个架子，不可以。我们是学生，是来学习的。所以我第一天我就跟大家说，听众都是我的老师，都是我的见学，说我是学生，上台了做报告。请大家不要客气，批评指教。初学讲经，第一次离开台湾，所以现实环境给我们的启示，经典里面看到古圣先贤也是给我们启示，没有一桩事情不是帮助我们成就我们，所以我们要生感恩的心的。我跟香港的缘是那一次结成的。以后每一年到香港来讲一个月。很多年没中断。以后我移民到美国，这边就少来了。香港回归，我很喜欢，我一定来看看。我也没有告诉大家。但是这边的香港佛教会知道了。所以在回归现场，他有宗教代表团。还给我排了个座位，我没去。那人多啊，热闹啊，我喜欢在电视上看，看这个画面，不受干扰。看回归，从始至终这个典礼我都看到了。所以就遇到一些老同修，看得我很欢喜。法师，你去年没来了。我说哪有，有去年哪有那么长啊，那算算真的去年。说为什么不到香港，那没人请我讲经啊。有人请我就来了，没人请我怎么好来了。于是他们就发现要请我。所以回归之后我住在新加坡。每一个月来讲五天，就是场所借用那个，好像是弥敦道是那，是那个前街街坊福利会借那个地方，每一个月来一次，好像讲了两三年。听众也是越来越多。所以大家希望我能在香港常讲经，就买了尖沙咀这个道场。有固定的地方了。也有网络。这是我们在香港的这些年来的缘分，愈积愈深。早年出家，大家有个错误的观念，如果要走释迦牟尼佛这个路子，没饭吃啊！你看讲经没有听众，没有人供养，这现实的问题。所以
知道这条路是好路，不敢走。啊，何况学讲经也不容易。啊，没有把握，那金蝉佛寺3个月就学会了。啊，做金蝉佛寺做法会有收入，生活有保障啊！啊，变成什么呢？走金蝉佛寺是安全的道路啊，讲经说法是险道啊！啊，万一没有人供养，也不喜欢听，怎么办？所以，这个路没有人敢走。知道是好路，是真路，是都有因素，我们都要了解。啊，学佛要学贤护啊。就护法太重要啊，不能让佛法断掉啊！啊，一定要培养弘法人才啊！香港现在也有啊，永兴法师办了个佛学院。在西方寺啊，但是佛学院的学生要不上让他出来讲经不行啊，他学不会啊。啊，要开放一些道场，让这些年轻法师讲经，逼着他讲。他上台去讲，他就不能不用功。他不用功，他下不了台。讲的人听得、不满意，人下次不来了。啊，所以听众对这个学讲经同学是很大的鼓励。啊，这是大家没注意到的。一定要叫年轻人出来讲，他才有信心，才会有成就。啊，就是护法的工作没做好。啊，每一个道场都能够开放，欢迎大家来讲解。啊，因为我们金蝉佛寺不是天天做。一个星期能空下一天，啊，一天讲经。香港道场不少啊，啊，讲经弘法能够带动起来，那么社会大众对佛法看法就不一样了。啊，佛法不是迷信，佛法是教育，佛法对社会有正面的贡献，这个贡献。啊，这就是我们应当要检讨的，要如何改进，啊，帮助正法才能够复兴。好，现在时间到了，啊，我们学到此地。